车展现场，我们来抢先体验极狐汽车阿尔法 T 森林版。其实作为极狐汽车的首款车型，阿尔法 T 确实问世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急需一个新鲜感来刺激消费者们进行消费。那这一次啊，它不仅在外观方面有了调整，配置方面也是有了全新的优化升级。首先就是车色啊，这一次我们看到的它的外饰和内饰都用到叫做雾云灰的配色，确实是很森林小清新的感觉，也有符合新能源品牌这种环保的理念。那再来，我们发现它现在整个极狐的车标都是可以亮的，还是挺有科技感的。中间呢，则是他们品牌标志性的这种 X 放射性的设计，从中间往两边扩散，看上去还是挺有攻击性的。整个内饰的设计啊，也是非常的极简小清新，有一种北欧的感觉。尤其是这一次全新 UI 设计，确实是很显高端。你看到这几个功能啊，比如说像森林氧吧或者小憩时光，也是针对我们用车的时候可能特定有一些休息时间进行的专门的设计，还是挺符合新能源的需求的。那再来，屏幕的设置也很充分啊，除了前方液晶仪表之外，中控的这一块细长扁平的这个屏幕是一直延伸到了副驾的前方，而且这里还有一块悬浮式的小屏幕，可以去调节后备箱包括空调以及这个座椅等等的一些相关的设置。我们的手机也有特别放置的地方，就是在这一块槽，并且还可以实现一个50瓦的无线充电功能。车尾发现一个巨好玩的功能，你说这车后边怎么还亮一灯啊？我给他一脚，后备箱开了，然后你再踩它一脚，它还可以实现关的。我们再来一脚，就是如果说你双手拿着一堆东西，实在是没有手去找你的钥匙，或者说去摁这个按键的话，就直接通过一脚一踩的方式就可以把这后备箱给它踩开，是不是特别酷？动力方面啊，它有单电机和双电机可选，最大续航可以去到653公里。